西顾、啊，哎，南初，你在哪儿啊？你知道徐志毅发了条视频？什么视频啊？这个徐志毅是不是疯了啊？他明明知道都是一个公司的艺人，我看他这，他这是要搞垮全公司啊我是徐志毅，志毅我觉得他改名叫徐火志<位>得了，这是寰宇大厦搞火灾的亲理者林陆骁，不是，有一些你别告诉我你在他家呢，藏在心。哎呦，我的祖宗啊！我千叮咛万嘱咐，让你低调低调。<laughs> 我们就在家吃个饭，马上就回去了。哎哎哎！你听我说啊，你现在千万不要乱动。我现在和韩总正在想办法解决，你哪儿都不能去，听到没有？等我消息。有一些话，我一直藏在心里，想要告诉大家。这徐春野什么意思呀、啊？这下麻烦了。哎。 别看了，你反复看，也是这些东西。别看了。我也不想在意，但你看网上那些人说话多难听啊！那难听也不是一天两天了，不是吗？没事，别的不敢说，消防领域上，没有人比我们更专业。当天的救援流程。 没有任何问题，相信我。别想这件事儿，这件事儿呢，交给我们处理，好吧？好。开心点吧，每天愁眉苦脸的。嗯。韩总，你找我什么事儿？你去起草一份解约协议，发给徐志毅。协议上注明。 赔偿金他就甭想要了，后续我们也不追究他在品牌代言方面的其他责任了。但是我有个要求，让他闭嘴，别再这么无底线的炒作自己，否则的话，就法庭上见。可是韩董这么做，咱们的损失是不是太大了？我已经决定了，我不想再在一个有失义德的艺人身上。 再做任何投入，你替我转告徐志毅：做艺先做人，做人德为先。另外，你联系一下我们所有的朋友以及合作伙伴，就说以我来牵头，封杀冉东阳。我要不惜一切代价，让冉东阳这个跳梁小丑，从此。 从娱乐圈消失，明白。等忙完之后，你把手头事情放一放，好好照顾南楚。我知道了。 这这这里啊！等一等等。一等你想清楚了，现在林路骁家楼下全是狗仔，他们今天白天出任务都被拍了一路了。 哪儿了？我刚刚都到家楼下了，但是我发现有狗仔，我就回炸你了。我听宗哥说，你今天出任务被拍了一路。对不起啊。没事儿有什么好对不起的？这不是侧面说明了你火吗？你别往心里去了。我准备让宗哥来接我了，一直躲在这里也不是个办法。 现在只能这么办了。有什么事儿，随时给我打电话。好。宗哥，来接我吧。火灾火灾，武汤山庄七栋三单元发生火灾，出动一号车、二号车、三号车。火灾火灾，武汤山庄七栋三单元发生火灾。 这可能是我离你最近的地方了吧。 被曝是母女，南初国际以后的亲生女儿。啊，咱们身边还有这么大的瓜，哼，真没想到、啊、南月如竟然是南初的妈妈。是啊，齐齐齐活，她她她。王班长，香蕉没吃完呢。我觉得是营销号瞎编，同一个姓就是母女啊，我不信。嗯、也不是没有这可能，南这个姓多罕见，我们只是没有往那方面想罢了。不是。 林芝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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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，行了行了行了，少来点少来点，什么什么还有好，蔡阿姨，好嘞好嘞，谢谢。 你啊，你是不知道，现在网上、啊、是什么人都有，他们有很多人啊，都不了解事情的真相，他们也不想知道，就是躺在沙发上、啊、动动手指，就把这信息给发出去了。他们也完全是一种个人情绪的一种发泄，就是把生活中的那个不满呀、啊、跟恶意呀、啊，就肆意的散发到别人的身上。你要是在意这些评论的话，那你就输了。 我明白，你不用劝我，我不在意。你明白，咱俩兄弟多少年了，我还不了解你吗？其实对我个人的那些看法说法，我真的不在意。但现在讨厌的是，他影响到战力，影响到所有队员。我这，哎，行了，你还是想太多了。 就网上那些吃瓜的带节奏，怎么把你也带进去了呢？不，你看现在队里有一个人怪你的吗？没有啊，因为大家都知道，环宇大厦那次救援是没问题的、嗯。那话说到这儿了，你也别怪我啰嗦啊。你跟南初呢，一个是消防员，一个是明星，对吧？身份本来就特殊，而且呢。 这职业也特殊，所以会有点阻碍。而且南初呢，他又平时生活在聚光灯下面，有很多事情他自己都掌控不了。所以靠他近的人呢，就像在显微镜下面似的，被无限放大，没地儿躲，没地儿藏。确实啊，一点躲避的地方都没有。那现在这情况啊。 我这么大个人，我也确实不知道怎么帮他。哎呀，这次的事儿呢，只是个开始，以后肯定还会再有。但我觉得，你们想要迈过去，就必须要让自己变得足够强大才行。明白。吃饭吧。嗯 但是话又说回来了、啊，咱们这个连火光都不怕的人，还怕这点星光吗？哼 <laughs>、啊，老于，你现在啊，真的能说会道。抢险救援，抢险救援！来，快快快，抢险救援的，快点我动活动，<弄>好嘞。东南消防站正在现场处置，需要增援。 林教官，昨天的任务顺利吗？南初姐，不好了，皮肤站长出事了。南初呢？南初。 南柱，南柱，你你干什么去？于西磊出事了，我得去一趟。我知道，我就是为这事儿来的。你现在千万不能去啊！我为什么不能去啊？现在网上全是热搜，都知道于西磊是林露潇的同事，而且记者们已经收到消息，就去蹲你们的。随便他们、啊你。你听我说，你听我说，你听我说，你说你,你现在真得冷静一点。于西磊是林露潇最好的朋友，也是我的交关我的朋友，我必须去一趟。我知道，南柱，你听我说，你现在真的真<是>冷静一点。于西我压不下来。沈光宗，你让开。 喂，我都听说了，你还好吧？我没事。你在站里吗？我现在去找你。我不在，我带米兰去事故现场看一下。那我一会儿过去找你。好。 林站长，林站长，你们也来了。我们看到新闻就赶紧过来了。 是谁？为什么也来看爸爸？他们都是来纪念爸爸的。妈妈，怎么了？我好像明白了。明白什么了？ 什么叫牺牲？牺牲就是会有人纪念，大家都在想爸爸。妈妈，我想爸爸了。 苗苗，你不是写了一篇关于爸爸的作文吗？现在可以读给爸爸听。我的爸爸是一名消防员，他在离我和妈妈很远的地方上班，很久很久才能回家一次。大家都别乱动啊，小心二次坍塌！我来帮大家找出抢险顺序。我知道。 你就是那种碰到危险会挺身而出的人，我希望你能成为我的战友。你考虑一下。过几天就是六一儿童节，妈妈说你不能陪我过节了。 爸爸，你又去救人了吗？我是北巡市的消防员，结构工程师，我能帮忙。阿丁，哎，好嘞。喂，来人啊！爸爸，你去年就答应给我买的公主小裙子，是不是又忘了？我就知道，爸爸，我真的很生气，好气好气。你觉得我对不起你那跟淼淼。 一方面吧，我觉得我放不下手里边的工作。我现在呢，就只能全身心地投入到工作里，我才觉得自己有存在感，我才觉得自己有价值。你还骗我说，我就算不穿公主裙，也是你的公主。可我还要穿给别人看呀。妙妙 就像老师和妈妈都说你是英雄，可你也不只是我一个人的英雄。我要留下来，我要留下来和你们一起去战斗。爸爸，你总是食言，原来我真的很生气，但是我现在不气了，只要你能多回来陪陪我。这个是我这些年的工作总结，里面写了我的一些心得，你们留着吧，可能有用。 太谢谢你了！全体都有，通过，木尔。 报爱完毕，戴帽。 哎，干嘛？呀？你不要拍！哎，这里不能拍了，镜头挡住，别碰人。 先回去吧，要不然他们也不会走的。对不起啊，我就是想……干。我明我知道。江泽，那他先回去吧。